伯劳是以前在丰港那边的烤小鸟那个，现在是大家保育意识形态深了，所以说现在比较少。如果说他也罚款也很重，所以说现在没有人在烤小鸟。这个伯劳是也是属于小猛禽，因为它有时候会抓小鸟。虽然我们猛禽的脚抓猎物，它会抓着，然后来撕猎物来吃，但是它这个红尾伯劳，它脚没有那个爪，所以它会把它的猎物挂在一个尖尖的树枝上，然后去吃。因为它的脚没有脚爪，我们猛禽它是有脚爪，踏着才会去吃它的猎物。所以它会挂着，有时候会看到那个施文豪是。